迎收看 Digitize Inno Talk。 每个礼拜呢，我们都跟大家分享一则科技新知。那本周呢，我们要跟大家讲的主题是 5G 如何加速物联网市场的应用。那其实呢， 5G 呢，它并不只是速度更快，它其实还有另外两个 dimension。 其中一个 dimension 呢，是它会发展所谓大规模的低功耗物联网的应用，像是智慧停车啦、智慧路灯啊，或是智慧水电表，这种数量非常的多，但是它的传输数量，它传输的这个数据量非常的低啊，属于这个机器跟机器之间的这个通讯的网络。那第三个 dimension 呢，是发展所谓的低时延跟高可靠性的联网啊。在过去呢，电信运营商它是没有办法保证你在这个网络传输的速度啦，或是保证你这个时延能够有多低，比如说这个时延是要5毫秒以下，还是1毫秒以下。或是它的可靠性有多高，例如是 99% 还是 99.99%。 但是在 5G 的这个网络上面呢，因为这个网络架构经过虚拟化之后呢，这个部分的这个性能指标呢就可以被保证。那如此呢，对于这个营运商来说啊，它就有这个新的机会能够进到这个垂直市场的这个应用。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呢，过去呢，在这个从 2G 到 4G 啊，它的这个商业模式主要是以用户为导向的 B2C 的这个 business model， 在 5G 的时候呢，就会做了一些改变，它会转换为所谓 X as a service。 这个 X 呢可能会是车联网啊，可能会是智慧城市联网啊，也可能是工业制造联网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5G 的 impact跟过去已经不一样，它不是这个影响，不是只是只有在通讯的产业，而是提升到全部所有产业的一个影响的一个层次。感谢您收看本周的Digitize Inno Talk， 我们下周见。